大多数人在碌碌无为，在别人的游戏规则里办事，他们自己的未来都是被他人所塑造。你有没有某一天停下来认真的思考，你的关于社会、工作、恋爱、社交等等的想法和价值观是从哪里而来？下面这些想法是否曾经或者仍然深深地植根在你的头脑里？比如，我们认为人都是好的、善良的，付出一定会有回报的，只要好好学习，考上大学就能找一份好工作，然后就能过上幸福的生活。只要对喜欢的女生好，就一定能抱得美人归。类似的观念还有很多，日积月累的，这些观念在你的头脑中沉淀，让你认为是真理，然后极大地阻碍了你的自由。那么这些想法是从何而来？谁给了你这些观念？在一个人长大的过程中，我们持有各种已成为游戏规则的信念，我们认为这些都千真万确，我们一直小心翼翼地遵从，而且从来没有停下来辨别这些是否真是事实。有没有想过，你是否活在了无数错误的规则里，甚至没有思考地接受了？这些规则告诉你对错，唯一没给你带来的是结果。大多数人过着被设计好的人生，在规则中行走，很少停下来质疑自己的现状，或检查他们生活状态是否真的很幸福。无数这样的观念让你看不清事实的真相，而直到社会的真相赤裸裸地展现在你面前，它开始让你痛苦。我们发现，人不都是善良的，甚至会在背后暗算你。工作挣的那点钱，可能一辈子都买不起房。漂亮的女生身边有着无数的备胎，而自己是其中之一。我们发现，这个世界不是我们从小听说的那样，所以我们开始迷茫、痛苦。终于有一天，我们发现自己处在困境之中，忽然觉得自己距离自己想要的财富、情感、社交生活相距甚远，但是完全不知道应该怎么做，怎么去获得。多年来，我们同意了这些规则，而不是学习如何去做真正的自己。我们浪费时间玩一个不是我们发明的，也不是我们制定游戏规则的游戏。游戏规则是强者对弱者的欺骗，他们教你去成为一个很好很听话的人，然后拿走属于你的权利。从小到大，没人告诉你什么是现实的真相。这个视频里面的每个字可能会颠覆你的认知，如针芒般扎痛你的玻璃心，因为我们将为你揭开现实真相的面纱。首先，要认清社会资源分配的本质。这个世界就像一个游戏，只有1%的人制定了游戏规则，9%的人负责管理和监督，而剩下的90%的人只能乖乖地按照规则玩游戏。游戏规则制定者决定如何制定对自身有利的规则，决定蛋糕怎么切，利益怎么分，然后让监管者去管理和鞭策绝大部分的人去创造蛋糕。这个规律适合所有的人类组织，包括社会、集团、机构、企业、团体等。就拿公司来说，老板就是定规矩的， CEO 和各级管理层就是监管者，而大部分的打工人就属于那90%的角色。等待他们的道路只有一条，听话干活。这个游戏中，根据角色人数多寡就形成了类金字塔结构，每个角色或者说层级所能瓜分的价值也不一样。价值的创造是自下而上，价值收益从金字塔的底层向上抽取，但是价值的流动却是相反，就像漏斗筛沙子，大的石头留在上面，细小的沙子才慢慢流到下面。这就是为什么强者恒强，弱者恒弱，这道理自古以来就没变过。这是因为金字塔结构中所有的价值大小都与角色及层级捆绑，你处于什么层级，扮演什么角色，先天就从根本上就决定了你获取价值的上限。上限以下的范围内你能得到多少，这跟你的能力、努力、运气等有关。遗憾的是，那90%的人中大多数都是迷途的羔羊，他们都生活在假象里，永远看不到真相。因为真相往往复杂又残忍，一个人没有足够的勇气和智慧，宁可逃避真相，也不敢去面对它。但要想改变自己的命运，首先就得看清这个世界的真相，这需要勇气，也需要智慧。认清你所处的层级，认清你所扮演的角色，是你真正成长的第一步。这个世界由2套规则组成，第一套就是咱们平时看到的公平、道德、礼节这些。第二套呢，藏在幕后，就是利益的争夺。第一套规则是表象，第二套规则是实相。我们从小到大接触的知识，大多都是第一套规则。真正的高手都是拿这套规则当幌子，实际上他们玩的是第二套规则，
为了自己的利益。所以别被表面的东西迷了眼，要用第二套规则来看透事情的本质。要想看透每个人的行为，一定要结合第二套规则进行分析，这就是利益分析法。利益才是驱动人类行动的真正逻辑。利益分析法永远都不会过时。记住了，世界上没有永远的朋友，只有永远的利益。这世上只有两种人会天天把道德挂嘴边，一种是那些聪明绝顶的伪君子，另一种是那些迷茫的弱者。弱者，他们总想着活在乌托邦的世界，没有风吹雨打，没有乌云蔽日，就像温室里的花朵。这些弱者只不过为了想逃避现实而已。生活的痛苦，他们越发的不敢面对真实残酷的世界，所以宁愿活在自己幻想的世界里，蒙上自己的双眼，来保护他们脆弱的玻璃心。但是只要在手指间哪怕有一丝丝真相漏进他们的眼睛，都会刺痛他们敏感的神经。另外，弱者已经很惨了，他们为了不想再受伤害，怕自己和同类会变成受害者，所以他们会更大力地宣传道德，希望所有人都变成弱者，这样就没有人去伤害他们。而聪明的伪君子，由于过往使用太多的手段，也看透了人性，总担心自己会有一天会遇到太多的竞争者，他们绝不希望厉害的资讯和手段被更多人学到，所以他们也通过抛出道德来阻止思想的流通。同时，这种伪君子不断地长期给你灌输道德的思想，就是要让每一个人都相信他们是好人，目的就是为了让你更容易受骗，方便他们下手。当你分不清一个人是好是坏，别光听他怎么说，得看他怎么做。老子有句话说得好，水至清则无鱼。这世界除了黑白，更多的是灰色地带，这个灰色地带才是你成功的关键。价值是世界运行的底层逻辑，物有物的价值，人有人的价值。获得价值一般有3种手段，一是掠夺，二是欺骗，三是交换。掠夺是权力的主要表现形式，传统社会结构和资本原始积累阶段主要是通过掠夺的方式，像那些以大欺小、店大欺客、垄断、坐庄、合法伤害权等，都是掠夺的变种。至于欺骗和交换，这在自由市场里头很常见。孙子兵法里说，兵者，诡道也。战争和资本运作的底层逻辑就是实力加欺骗，当然你也可以说得好听点，叫计策、战术。咱们今天重点聊聊交换，因为交换是大多数人更普遍的价值获取方式。所谓交换，就是用你有价值的东西换取别人有价值的东西。底层逻辑是价值先行，你想要什么，必须要知道你有什么可以交换的东西，也就是价值。如果你没有，对方是不会和你产生任何关系，最多也只是一种虚情假意的应付。价值的表现形式有很多，权力、金钱、外貌、身材、圈子、身份、地位、学历、口才、职业、家庭、才艺、一技之长等等，只要能满足别人的需求，它就有价值。别人对你的需要越大，你的价值就越高。但记住，价值不是绝对的，它是相对的。比如一个基层员工，在公司里可能只是个螺丝钉，但对家庭来说，可能就是顶梁柱。价值也不是客观的，它是主观的，本质在于人的大脑中认为某人或某个东西价值几何，它来源于人的主观认识。一个人眼中的白月光，在另一个人看来可能只是一点朱砂的红。既然价值是主观的，那交换的时候可能等价，也可能不等价。不等价的交换就得靠造势、包装、宣传、心理操纵这些手段来改变对方对价值的看法。九死一生的生存哲学，不要对别人怀有任何期待。如果你漠视人性自私和趋利避害的本能，你就会对别人抱有不切实际的期望。你不会假设别人也是一个有血有肉的人，有自己的烦恼和痛苦，有时候为了自己的利益，可能还会伤害到你。你总觉得世界是公平的，付出就有回报，你怎么对别人，别人就会怎么对你。但要是有一天你的朋友背叛了你，你一定会痛苦的受不了，想不通为什么会这样。这样的人生会让你过得很痛苦，这种人生的哲学叫做九生一死。反过来，如果你一开始就不对人抱希望，觉得别人和你一样都是普通人，都要吃喝拉撒，都要在这红尘中打拼，都有自己内心阴暗的一面，都会为了自身的利益而时刻算计，甚至很可能伤害别人。那如果有一天突然有个人真心对你好，你就会觉得像中了大奖一样，这种惊喜能让你的人生快乐很多。
这种人生哲学就叫九死一生。斯多葛学派的一个最底层的思维方式是，凡事做最坏的打算，改变自己能改变的事。就像奥勒留说的，我必然会遭遇负义、无理、背信、恶意和自私自利之人。我以提醒自己这句话开始每一天。做最坏的打算，就是说，不管外界环境多糟糕，你都已经想到了；不管事情多失败，你本来就预计到会失败；不管损失多大，这东西本来就不是你的。大多数人的焦虑和恐惧都来自不确定性，担心可能发生的各种可怕后果。但如果你已经想象到了最坏的结果，并且接受了这种可能性，你就能从这些恐惧中解脱出来，把时间和精力投入到有用的事情上。对别人也一样。当你在身边人眼里是不那么好说话的坏人时，往往你们的关系还能走得长久。因为所有关系的破裂，本质上都是因为期望落空。你对人家太好了，人家就习惯了，稍有不好，人家就会怨恨你。但如果你一开始就让人觉得你有点坏坏的不好惹，把人家的期望值拉低了，之后你偶尔的一点点好，对他们来说都是惊喜。你可以不去扎人，但你身上必须有刺，必须要有锋芒。越自私的人，生活越快乐。有时候要学会做个混蛋。从小到大，我们都被教育说要无私，要为别人着想，自私是不好的，自私是贬义的。这种观念让不少人一辈子都没能好好为自己活一回。很多人做事都是为了让旁人看着顺眼，都是为了别人的心情在活着。但我要说的是，你以前那些所谓的好人形象，其实不过是一无所长，自以为是和胆小懦弱的代名词。在现实生活中，有的人过得很苦，活得很累，是因为想在别人心目中活成一个好人，总是把别人的需求放在自己前面，结果自己受委屈，还得强颜欢笑。这就是所谓的取悦症、讨好型人格，是病，得治。心理学上有个贝博定律，用在感情上就是说，如果你总是单方面地对一个人好，人家不但不会感激你，反而可能觉得这是理所当然的，甚至还会得寸进尺。你对人太好，人家可能不把你当回事，但你稍微冷淡点，人家反而可能高看你一眼。这就是人性。很多人对情商的理解跑偏了，对每一个人都客客气气，不敢得罪任何人，这哪叫情商高，这叫没底线。真正的高手一定是爱憎分明的，真正的高情商一定是深谙人性，并有手段调动对方的情绪，利用别人的喜、怒、哀、乐、惊、恐来达到自己的目的。你一味的付出，不但不能让你和别人的关系更好，反而可能把关系搞砸。适时的给别人一个机会，让他们回报你，或者主动请别人帮个忙，这样关系才能更稳固。如果别人以命令的口吻叫你去给他买瓶水，这种情况下你照做了，这瓶水就没价值，他会认为你做的一切都是应该的。如果你让他养成这样的习惯，哪次你不做了，他就会对你心怀怨恨，别人对你的态度都是你惯出来的。正确的方法应该怎么做呢？他要求你去做的事不要做，改天他不指望你给他买水时，你可以突如其来的买瓶水给他，这瓶水才有价值。真正有价值的不是因为你要我就给，而是因为我要我才给。我可以给你，但你不能跟我要。我给你的你会感激，你要了我才给的，你会觉得我软弱。当你开始学会拒绝，开始以牙还牙，你会发现别人反而会开始尊重你。你不可能让所有人都满意，你也不需要让所有人都爱你，你只需要让那些爱你的人更爱你，至于那些不爱你的人，随他们去吧。记住，人生就像一趟开往死亡的单程列车，自私一点，好好为自己活一回，走的时候无遗憾。人的本性就是自私的，你只需要把它发挥得更完美一些。这些真相可能让你一时难以接受，但记住，只有直面现实，我们才能找到改变的路。强者愿意直面真相，而弱者宁愿活在虚假的幻象。记住，没有人会为你的结果负责，除了你自己。选择权在你手里，你要成为强者，还是继续做弱者？好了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欢迎来到阿尔法雄性部落，我会继续分享我的观点，一起探索更多关于人性和强者的秘密。我们下期见。